另一个是稍微平静一点点，但我也觉得那时候我在访谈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印象给我蛮深刻的。他是，我在访谈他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一个社会，社经阶层应该还不错的一个感染者。那他在跟我讲他的故事的时候呢，他就说，他其实刚开始知道自己有感染的时候，没有太大的波澜，因为他对这件事情的就是知识其实还算蛮足够的。那他的家里面也有人是医疗人员，所以他也有跟他的家里面的人去分享这件事情。家人知道之后，也没有太多的就是负面的态度，就只有说反正你就开始吃药治疗就好了。那他就觉得这件事情其实对他来说应该生活都不会有太大影响吧。直到他认识了一个就是暧昧对象，那他们在这个暧昧的中途当中，他都因为不会想要在刚开始就跟人家说他是感染者嘛，他担心这个身份可能会有一些影响，对。直到就是他有一天就是去这个暧昧对象的家里过夜，那他们没有打算要发生什么事，因为他之前也有去这个人家里就是住过几次，那大家可能就是躺在床上就是抱抱亲亲，但没有其他更多的事情。那天晚上也是一样的状况，就他们躺下来要睡觉，然后抱抱亲亲，然后当下那个感染者就是他说他当下有一种感觉，就是觉得他真的很喜欢这个人，他想要跟这个人在一起，然后他觉得他想要让他知道他自己是感染者这件事情，所以他就在睡前他们躺下去之后，然后又起来，然后拍拍他说：“我想跟你讲一件事。”然后那个人就起来了嘛，然后感染者就跟他说：“我想跟你说一件事，我真的很喜欢你，但我觉得我应该要先让你知道我是一个艾滋感染者。”然后对方就听到就好。就也没有多说什么，然后也没有多问什么，然后他就说好，我知道了，然后他说那我们先睡觉吧，然后就躺下来睡觉了。以前他们两个躺下来睡觉的时候，他说他们都可能会亲亲抱抱，或者是会牵牵手什么之类的。但那天一躺下去之后，那个人就是转过身去面对旁边有墙壁的那一面，然后中间那道床就是我后来自己想的形容词，我觉得那个床对他来说就像摩西分海一样，就是画到一条非常大的鸿沟，怎么样跨也跨不过去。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说，他那天晚上没有待完，他待到半夜3、4点，他就觉得我不想要在这个地方了，然后他就起身就离开，就回他家。他在跟我讲这个故事的时候，他就说，但是他第一次觉得艾滋这个身份有可能会对他造成伤害，然后对他来说的污名，我觉得是他后面讲的这句话。他说：“我不知道我还会因为这个身份在未来再受伤多少次。”这是他担心的事情，他从来没有担心过这件事情，但这件事情发生之后，对他来说，他会一直在心里面有一个印象，觉得我未来会不会再因为有一样的情境，我讲这件事情，然后别人就不接受我了，或者是不愿意继续认识本来的那个我。那我还想要问一下说，在你们这一次就是做完的艾滋污名歧视调查，最后有什么成果报告吗？或是说有没有这方面的数据出来？有，要现在就讲是不是？就是好，我们那时候2017年做完那个研究，然后大概在2018年2017年年底，然后跟2018年都有一些相关的东西出来。那现在如果在网络上大家主要能看得到的话，我们在2018年年中有大概做了一个记者会来公布这样的结果，把那时候的质化跟量化的研究合并在一起。那呈现出来大部分的看到的现况，就是在外在的感受到的这些歧视，它其实都会影响这个人的内心。那影响这个人内心之后呢，它会大概影响到4个主要的面向。第一个是感染者的服药顺从度的人就会下降，因为服药顺从度听起来其实有点公共卫生角度啦，就是你会因为这件事情，我既然都吃药了，我也不会被这个社会对待得更好，我可能就会觉得，那我干脆也不要好好吃药，或我其实没有那么想要吃药了。那第二种呢，就是连带着下来，你的健康情形可能会恶化。健康情形恶化，除了我们刚刚说的可能会不想吃药之外，还有一种是我害怕去看医生。所以除了艾滋之外的其他身体健康状况，我可能也会因为这样的状况，就觉得我不要去看牙医好了，或者是我哪边痛，我就干脆吃一些成药，我不要去看医生。那再来第3个也是它就是一脉相承的一直下来，再继续下来之后，它就会影响到你整体的生活品质，因为你的身体不好了，那你对这个世界的敌意或者你对这个世界的戒备心其实是比较高之后，你的生活哪边其实都不如意。
那最后呢，可能就会进而还会影响到你的生活的职场的发展，或者是其他各方面的发展都会受到影响。那像这个计划的这个报告出来之后，到现在你说2018，现在2020的，那感觉会有变化吗？或者是说，因为这毕竟是我们台湾第一次做，对，做这样子的计划，那甚至要等到做第二次再去跟第一次做比较，是不是有差距吗？我觉得有这样子的可能，但有另一件事情，我们在这个报告当中有看到的是，我们在找受访者的时候，我们有从不同的地方找受访者，我们有请 NGO 帮我们协助，民间单位帮我们协助，询问有没有愿意受访的朋友。那我们也会跟有合作的医疗单位说，你们可以帮我们把这样的资讯提供给你们回诊的患者，然后回诊的感染者，让他们来看看他们愿不愿意接受这样的访谈跟调查。那其实那时候有稍微做出一个比较，就是在医院端这边来的感染者，其实内化污名或者是他对这件事情的接受程度是没有这么高的，他就把这件事情当作是一个他的身体的某一种疾病，他就把它交给医院处理，他没有想要在他生活当中多去探究他如何跟艾滋共存这件事情。但如果是跟 NGO 这边介绍的感染者来做访谈的时候，他可能因为有曾经接触 NGO 的经验，是他已经有权益受损了，或者是他自己想要多了解艾滋这件事情，所以相对来说，他对艾滋的权益跟他怎么样接受这件事情，他的程度是比较高的。所以我觉得，我们目前看到的现况，当初在收案的时候，是医院端这边的感染者的收案数是比较多的，所以看到的内化污名的比例是多的。所以如果未来要做这件事情的话，其实应该就是要从社会教育这件事情上着手，让更多一般社会大众没有接触到 NGO 这些社会大众，不管是透过教育或者是透过政府的卫教宣传，不要再做一些恐怖的卫教宣传，就是做一些可以真的提供出感染者目前的生活情况，其实就跟一般人没有太大的差异这样子的资讯的时候，整体社会大众了解了艾滋之后，才有办法平凡的看待这件事情，然后多去了解它其实就在生活在我们身边。那你刚刚一起有介绍到说，就是台湾做了这样的其实污名与调查嘛，那我们经过调查知道了解到一些污名对于有可能对感染者的一些影响。那想问问看春梅说，那我们知道外在的污名我们是没办法去控制的，那内化污名它是自己怎么去形成出来的呢？我觉得我先 echo 你的问题，我先 echo 刚刚一起提的，他其实真的我觉得社会大众的教育，你想哦，我再接一下他，他的努力，我这样拿黑娃娃，他在成长过程里面会遇到谁？妈妈嘛，爸爸嘛，他的家人，再长大一点到学校嘛，再长大一点也许到军中工作，好，然后再更大一点，接下来当然就是我所谓的社会大众，所以这一些都会影响到他对他自己的看法。好，那爸妈的教育要怎么这个东西，其实我都会觉得说，如果再回到污名这件事情来说，它有点像是把它贴上一个标签。就是贴了一个标签，那贴了这个红色的标签之后，那就是你有红色我没有，对，就会开始区隔你跟我不一样。然后我好，那现在我说为什么你有我没有？没有，对，可是他就说而且我喜欢那个红色，我想贴。所以会有个阶段是全世界都会去定义说红色是不好的。对，那你要回到最早艾滋的历史来说的话，当然那时候就是最被诟病，就说啊，这个一定都是什么同性恋得的啊，这一定都是性工作者，就是把它污名成一个族群这样。好，那所以如果今天是有红色的标签，那你就一定是哪一个族群的人。那我不是嘛，所以我就跟你切割了。那划清，因为他的人数毕竟少，是，如果台湾现在都3万多人嘛，那你毕竟少，可是我们台湾2300多万人，对，所以我就是属于2300多万的人，然后你是才3万人嘛，所以我就可以合理的，你跟我不一样，所以呢，你不能跟我享受我们有的那样子的生活，这就是一个区隔，这就是一个歧视了。那可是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你看我们的家长们。
刚刚你在说那样子，我想到说，我有一个朋友是，他回到家跟他妈妈讲，那是一个女性感染者，就跟他妈妈我的艾滋，他妈妈从沙发的左边跳到右边，然后他们家从客厅到房间，他爸爸就做了一件事情，摩西分海，爸爸从中间就给他弄一个那个板子，然后把那个整个走廊分2半，全家走左边，你走右边这样。那像这个就是这个就是因为你有感染，我没有，那我们就会合理的可以把你区隔开来。好，那所以在方面，那家长这边，那家长怎么得到这些知识？社会教育，社会教育，好，老师们又得到什么样的教育？那当然，我觉得说现在的老师们我非常合理。现在的老师们在工作上面很辛苦，因为你可能还得面对到会有一些反对的声音。那你知道你这样教是对的，你知道你这样教是在告诉大家没有差别的。我很喜欢一句话，就是众生都是平等的。如果是没有差别的状况下的时候，可是老师们我会认为，我也有碰过老师是因为你是来看一下，你会不会你跟我那我上课教你，那你会不会跟我讲话？我会不会害得全班都得到？这也是有一种，这是老师。那工作上呢？军中呢？那大家对这些东西的知识，那当然就会回到就是那句话，知识真的战胜得了恐惧吗？我觉得有时候真的知识好难哦。对。但是就是这一些人，这个感染者身边的人说出一些可怕的话，就会影响到他。连到像刚刚说的工作啦，就是这些，所以他自己也变成内化。对，那我自己也很糟糕，那大家那就是全部大家一起，这个问题就没办法解套嘛。那怎么办呢？当然，我觉得说，有时候我常常就会觉得这会有点难。感染者们可不可以本身自己，这感染者自己要先去撕掉这一块？那当然说，大家说太难了，这是感染者自己去撕掉，还是社会大众大家来撕这一块？或者是不用撕掉，因为它毕竟还存在，但我认可它，或者是我接受它，或者是我们转换大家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对，比方说那你叫艾滋嘛，现在叫帕斯体，对，这也是一种转换，对，就是 positive 正向，所以我们把艾滋变成，这就是正向啊，这是一种做法。那问题是感染者们自己本身愿不愿意说，对，那我也其实是正向。其实会不会因为名字，大家所有的一个叫艾滋，一个叫 HIV， 大家是不是对艾滋这2个字是会比较容易歧视？你讲 HIV 就这是新的东西吗？他可能是没有听懂。你以后叫小艾好了，小艾要更亲民一点。回应刚刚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艾滋、帕斯提、对 HIV、后天免疫缺乏症候群、对黑死病，对，黑死病这个是没有药物治疗时代，现在其实很少人在提这件事情。后天免疫缺乏症候群，李修追，后天什么后天？大后天这个字人太多了，好啊。那艾滋这2个字，其实我就觉得很好玩。我问问看现场的朋友们，如果听到艾滋，你会想到什么？先回答生日你想到什么？蛋糕，对，鲜花，kiss， 对不对？可是如果讲艾滋呢？很脏。现在问我已经不准了，就是我身边的朋友，对，我朋友啊，对啊，这是问现在朋友。可是我常常就在想说，我们能不能让它这个字本身听起来就不会再带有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所以你的艾滋要证明哦。对，所以众生平等的话，那我听到艾滋那就跟我今天得到我 B 肝啊。对啊，你这种病我吸干啊，不会太怎么样的去反映这件事。但是我必须跟很多人常说，那他是把这个疾病变得他太不恐惧了，那大家就不恐惧，所以他就努力去得它。我觉得这个逻辑要澄清一下，是你不会因为它不可怕，然后就努力去得到它吗？对。我知道有这样的想法的人，他们都会沿用到有可能反方，他们会觉得说，就是因为有可能有些健保给付的原因啊，好，他们会觉得艾滋感染者好获得很多利益等等的，好就会有这种，应该是说他们会有鼓励的说，鼓励的，艾滋是你自己的个人行为，那为什么要用健保的大家的钱？这个要在这一集讨论。这一集不是讲的是内化
没有，这是大师。这可以讨论，但好像跟这一集的主题不太一样。那我们要从哪边切下去？等一下，我想要就是因为刚刚春梅老师有讲到那个教育的那一块，我特别想到了一个故事，然后那个故事其实是波波房的，你有印象吗？就是她是一个小女孩，然后她的爸爸是感染者，然后她去学校，有一天她就回来之后，她就跟她爸爸讲说，那个学校老师今天放了一个影片，好像是在谈论艾滋，然后可是她然后她就说她的老师讲说那个艾滋都好可怕、好脏这样子，然后可是这时候她讲出这句话的时候，她爸爸就是一位感染者，所以她其实她也那时候那个她爸爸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其实在很焦虑的说，我到底他要哪时候告诉他的小孩说他是感染者身份，还是如果他的小孩都会觉得说艾滋是很可怕的，那他还是都不要讲了。对。然后我的有一个访谈者的故事刚好跟他是相反的。对。他是。我的受访者这位感染者，他的侄女，知道他是感染者，对，也是一个国小的学生，因为他的妈妈知道嘛，然后妈妈也有跟他的女儿说，你的侄女舅舅，你的舅舅是感染者，所以但不用担心，就是什么样的状况之下，就只要不要去碰触他的血体液什么的，或者是有做好保护措施，就不用担心。有一天，就是这个小女孩就去上课，然后上课的时候，老师就一样跟波波的老师那个小女孩一样，老师上课就教这个很可怕，怎么样怎么样。小女孩就举手跟老师说：“老师，可是我妈妈说的不是这样。”就家庭教育可以反过来，他没有出99的柜，但他就跟老师说：“可是妈妈说的不是这样子，妈妈说可以如果真的有碰到什么东西的话，那就戴手套啊，或者怎么样怎么样。”就是它其实没有这么的可怕。所以同样是教育，我们可以看到哪一种的教育就可以形塑出一个人对这件事情的态度或观感，其实非常不一样。但是又回到如果讲那个老师不想要修正，他就说没有，我说的才是对的。那边的那个小女孩，她知道的东西，她还是一样，她了解这些东西，但是她说出来，但是并没有被老师或是大人给采用。这样可能就会回到，如果他真的这样被反驳的话，可能就会回去跟妈妈说，那妈妈会不会去跟老师理论这件事情？那对一般的社会大众来说，就是如果你被反驳了一些你觉得可能是对的艾滋资讯，那你找不到人支持的话，那就来找我们 NGO， 就说哪个 NGO 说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们会再去试图找会不会有一些官方的说法，其实也可以给你更多的资讯。像我不知道之前的节目上有没有讲到 U 等于 U 这件事情，像 U 等于 U 之前可能比较都是民间机构在讲这件事情，但今年疾病管制署他们也出了他们自己的文宣，所以我觉得对公家单位他们可能觉得你们民间单位说的我们不能完全采信，但现在是政府说的，你应该不能不信了吧？对。那刚刚就是接着一起讲的，就是想问问看春梅说，现在目前的艾滋的科学的新的实证就是 U 等于 U， 就是测不到不会传染这件事情，然后以及你刚刚前面讲的知识能战胜恐惧这件事情的话，你会觉得 U 等于 U 这件事情可以消除社会大众对于感染艾滋的污名吗？歧视吗？污名还是说歧视先？歧视？这真的是一个大灾问。我想了很多天这个题目就是说现在我们这样讲 U 等于 U， 测不到等于就是不具传染力。可是社会大众能不能接这一句话？那我觉得在接这句话之前，社会大众到底是为什么怕成这个样子？那我觉得好像一开始社会大众对这个焦虑，等于说我的焦虑如果还没有放下来，你跟我说没事啊，我会就是又来了嘛，没有焦虑，很会没就会越来越两极了。那我常常就想，那一般民众的焦虑到底来自于什么？好，那所以我常想，可是知识到底能不能战胜恐惧？这个对这个东西害怕来自于什么？那我觉得 U 等于 U 可不可以改变？当然可以，但是我觉得还要一点时间。好，那这个时间也许就是有更多，当然我是说你说像以同志运动来说好了，同志运动在台湾30多年了，对。可是这些同志运动他们到现在，有同志游行，有很多的同志的一些议题的时候，大家就觉得好像这东西比较没有在那么的觉得
他跟我好像是外星人。我记得我20年前的时候，刚好在进艾滋社群的时候，我每次有曾经我就跟感染者说，我觉得你们好像是亚利安星球人。这亚利安星球就是你跟我不同的星球，所以我不懂你。然后我也觉得说地球人就觉得你们好可怕这样子。可是当我现在过了这段时间，我再回头来看这个议题的时候，就是如果民众有太多的不懂，那民众到底可以怎么去回头先想一想，到底这个恐惧怎么来？我一直觉得台湾在近年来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那种批判或者是就是那种批判的语言特别的多，跟排斥的语言多。好，今天即便在你面前，这个人就是一个感染者嘛，你有什么样的位置可以去骂他？我一直觉得弄不懂，为什么？我有什么位置嘛？今天是一个癌症病患，对，我有什么位置去骂人家？好，可是现在不是呢。假如今天连即便我说我把他这个，当然我觉得这个例子可能不是很好，可是我把它拿来举的就是像精神分裂症，对，好，就视觉失调症。今天一个视觉失调症的坐在这里，对。大家就觉得，他到底要不要打我们？不会啊，视觉症都不会做这些事情啊。就是那个比例比较可怕的是，一般人类不会是。所以其实大家还是恐惧这个精神，就是他是跟我不一样国家的人啊，不一样国家、不一样星球的人，就是我还是在标签在上面。那当然，我觉得说，所以就我觉得感染者们，当然我觉得第一个，感染者们能不能好好现身？没有啦，我们没有那么可怕。我给你看到我是，但是我还有另外一个面你没有看见，这是感染者。那我也非常非常欣赏现在好多的网红们也开始会有一些宣传的文章。那当然我觉得说那是世代嘛，这一代的人，现在的年轻人也比较能接受这个话题了。好，那不同的世代，那这些不同世代就慢慢再来做一些教育了。好，那除了在教育上面，也许像法规。法令上面的一些制定，那所以等于可不可以？当然可以，但是我觉得民众你很难这么快去说接到说好像真的我可以放下一点焦虑。我本来觉得对你就是要焦虑好，就带着这个焦虑是，那你能不能知道，其实现在艾滋感染者已经有全世界有3个治好的案例了。德国病例、荷兰病例跟那个伦敦对英国的病例，已经有3个了。那我觉得医疗一定会进步的，这个东西一定会改变的。那我们能不能想，很害怕就表示因为我不了解嘛。那社会大众朋友们，你可不可以，如果哪一天听到艾滋感染者的语言的时候，你可不可以想想看，为什么他明明在这边没事，而我们竟然可以有这个责任去骂，有这个动作？那可不可以想想我在干嘛？这个是一个，这个也是其实我有在想，因为之前我们应该讲说，现在一直在讲3个90，就是知道你自己感染，以及第2个90就是你开始可以服药，第3个90不要测不到这件事情，然后到现在我们在推第4个90，就是生活品质，就是感染者服药的生活的样貌样态，那是不是也可以从我们推的第4个90，就像优点义务一样，就是我们就是能够战胜内化污名嘛？那第4个90是不是也可以让感染者自己去战胜这个内化污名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可以被治疗好了，然后我现在的生活过得很好，那我就不会带有之前别人给我的那些批判，或是那些想法。因为我这边听到的故事，像刚刚听到前面讲了很多，其实感染者的周遭一定一直存在这些批判的声音，然后有可能转这个感染者，她有一天跟她男朋友分手了，然后就很难过，然后很常会听到说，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她就突然把这些话全部吸收进来，平常时候她不会吸收，所以她就赶紧吸干，然后就觉得说，对我就是不值得，好，我男朋友才会离开我，这些我觉得。就是如果把生活品质维持到很好的话，会不会把？其实我觉得好像就变成说，好像我们感染了，我就好像在什么事情都不是那么的，应该说不是那么的被拥有，或是被心疼或什么之类的。那好像我感染了，我只能够选择一个我是被选择方。我还不能说因为我是感染者，所以我的男友才
离开我。就刚才讲，他就吸收很多负面能量。那这就是你转一下就觉得，反正我可以再去找别的其他人。就是在于说那一念之间，你怎么落脚，你知道说你的生活状况良好的话，那是不是就是说他就不会觉得他是那么的脏或是糟糕，或者他觉得说他就是一个被选择的那一个角色？我觉得感染者们要出来呢。那当然这个出来不见得一定要现身，我希望他能够来找所有 NGO 或是相关的努力的工作的伙伴，跟伙伴们聊一聊说，我自己内化这件事情让我影响我对我自己的看法。因为我的男朋友离开了，然后我就觉得这件事我不好，我可以来找一个人好好的聊一聊，或者是说就是跟 NGO 的人跟友善艾滋的人聊一聊，那他这边这个东西稍微整理好。太多的感染者，我看很多他就是自己想办法，他就不会出来聊。那一不出来聊的时候，那像这个东西就会越来越一直往内头打。好，我觉得这边我想要谈一个东西，就是那个污名的4个象限。好，就是如果把它画成4个象限，一个是我自己就觉得对我自己来说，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很糟糕，跟我觉得同样跟我身份的人很糟糕，这是一个。那一个是外在社会大众的行为，他们这群人很糟糕。那还有一种就是这个政治的制度上面的歧视。那当然我觉得就有一条法令叫做后天民出来政治局条例第21条，假如 U 等于 U 了，我测不到等于我不具传染力，但是在 U 等于 U 就是在那个后天的那个条例里面第21条，它仍然未遂犯应法之。那这条法令就必须有艾滋30年了，这30年前定的法令，30年后它必须因为疾病的改变，这个得改。那这个改的好处是什么？以后我是感染者，我比较不会再去担心说，我要是跟他讲，我有艾滋，然后我开始就要活在那个我随时等我被告的这个阴影下，即便我根本没有传染给你，但是我居然还要担心。对，那这个东西如果这个法令修法过了，其实对感染者来讲，这也是一个那个污名的反转。是。那最后一题想问问看2位，就是我们知道现在有外在的歧视，还有内化污名这种种种问题的存在。那如果我们身边有内化污名的朋友，我们该如何去协助他，好，或是我们可以从旁去减缓他的内化污名呢？除了刚刚前面提到说让他可以了解对于艾滋可以更多的了解的话，还有什么其他的方式？我先讲一个。好。一定要去工作赚钱。那当然，我觉得这个是跟生活品质有关系啦。对，你的经济，但是我今天生存上面不会有太大那个钱的这个压力的时候，其实是我可以。太多感染者会认为说，我感染我不要去找工作，错，你赶快去找工作，因为你要付健保费。你要去付你所有生活的费用啊。对啊。那等我的那个费用，我比较在经济上面我比较可以比较 stable 稳定的时候，我觉得这时候旁边这些语气比较不会伤到我。是。好，那当然就是一定要出来跟NGO 们联系。对。好，那有任何状况，朋友们一定会帮忙的。那自己当然在这些话题也会有点困扰的时候，那你可以去做很多的职场服务，去谈参加支持团体等等的。那这些我觉得都可以去做。那当然最好的是，我觉得知识文字就是力量，你可以用匿名也好，没关系。但是把这些心情写下来，一写下来的话，它就是一个力量，告诉大家不用这样子对待我啊，我不过就是一样跟你们大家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一个人。当这样的声音越来越多，这个越被看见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这个社会就会有很大的翻转的可能性。我的看法跟春梅其实蛮像的。我觉得如果我刚刚在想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想的是给非感染者、一般社会大众跟感染者。如果是给感染者的话，我觉得比较直接的一句话就是不要觉得感染者这身份出现了之后天就塌下来了。这句话不是风凉话，是真的不会因为这件事情的世界天就塌下来了。因为你的生活当中，可能你的生活周边的朋友们或你目前有的支持系统，并不能让你去诉说这件事情。但就像春梅刚刚说的，台湾其实有非常多的 NGO 跟一些民间资源是你可以去运用或寻找的。那跟他们去聊聊你目前的现在状况的话，某种程度也是对自己的
力量的培力，就是让自己长出更多的力量，可以去面对这件事情。然后虽然我们刚刚前面有很多的问号放在知识能不能战胜恐惧这件事情，但知识不一定能战胜恐惧，但如果没有知识的话，你一定没有办法战胜恐惧。有了知识，你才有办法减缓恐惧，或者是你才有办法更接近你为什么恐惧的那个核心。你看清楚为什么你恐惧之后，你才有办法真的把这件事情解决掉。不管是对感染者，就是你为什么觉得感染这个身份对你来说造成了困扰，或者是对一般的社会大众，你为什么会觉得我去洗个手，我摸到那个水龙头上面有水珠，看起来黄红的，是不是有血？或者是我去装饮水机，那个流出来的水好像脏脏，那会不会有艾滋？对，为什么你的生活当中会有这么多的事情让你连接到艾滋，让你这么恐惧？你只要你唯有慢慢的靠近那个你恐惧的本质，你才有办法解决这件事情。那我们要怎么结尾？好，我结。好，谢谢两位今天跟我们来分享，就是艾滋污名跟歧视，然后其实也听到很多不一样的经验的分享。那如果大家喜欢这系列的观察日记的话，也帮我们分享，然后点赞，然后以及留言，以及分享看。如果你对于艾滋有什么的想象的话，也欢迎跟我们去做互动。那我们下一次观察日记见喽，拜拜拜拜。所以大家就是互相都会接到同样的一个某一个人问的一个事情。除了绿病之外，其实包含像社会大众也非感染者的话，他也会使用 PrEP。不晓得洪药师这边有接受到，就是非感染者部分再打去指定药局问，他有可能上 CDC 的网站查到了艾滋指定药局，然后他就觉得，那边是不是可以拿到 PrEP？然后就有接过类似的电话吗？有，其实电话会有，对啊，因为总是就像说，不管是 PrEP 或 PEP，光是一般的像避孕用的事后丸就一定很多，那当然，今天我们要